我在太后身边做了20年掌事宫女，沉稳端庄，人人敬重。没人知道，我给天子生过2个孩子。太后临终前才发现这段私情。傻孩子，瞒了哀家这么多年，哀家这就下懿旨，让你入宫为妃，母子团聚。连日守在病榻前的操劳，让我在方才昏沉间坠入了一场无比真的大梦。梦里我真的应了这话入了宫，可彼时赵寻已有了捧在心尖上的贵妃，她宠我一时，便随手甩开，连我亲生的孩子也认了别人做母亲。梦的尽头是我油尽灯枯时。你呀，就不该入宫。我不想再做她的妃了。奴婢不敢攀附皇恩，求娘娘恩典，放奴婢出宫。你这孩子说什么胡话？你既已与皇帝有夫妻之实，有了孩子，应当有个名分。我知晓你隐忍这些年是怕我为难，只是哀家的日子不多了，你也该为自己考虑。陛下心中只有贵妃，宠幸奴婢只是酒后之物罢了。至于2位皇子，他们在贵妃宫中抚养那么多年，早已视她为生母，不会认我。这句话似乎是触动到了太后心事。当年太后还是美人时，不得圣宠，在皇帝的授意下，她不得不将年仅7岁的赵寻亲手送给了皇后养育，一养便是10年。10年后，皇后崩逝，太后也熬到了妃位，终于能抚养自己的孩子。赵寻却只认先皇后一个母亲。儿臣生病困之时，皆是先皇后照顾。如今儿臣长大，不再需要娘亲了，您反倒想接儿臣回来。既有今日，当日何必弃我？太后愧疚至极，拼尽全力托举赵寻登上太子之位。赵寻登基后，太后更是直接放了权，退归后宫。可这么多年，母子之情始终未曾转言。罢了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不该重蹈哀家的覆辙。只是阿桃，天家富贵，你当真舍得吗？我7岁被分配到太后宫中做洒扫宫女，如今一晃20年过去，我从洒扫丫鬟到慈宁宫掌事大宫女，尊贵如王爷见我的面都得恭恭敬敬地尊称一句沈姑姑。可我见了赵寻，却也得乖乖跪下，任他施为。天家富贵真的能压得人弯了脊梁，碎了膝盖，舍得的。那皇帝呢？皇帝，你也舍得吗？阿桃，你和我一起走吧，娘亲不要我了，我不能再没有你了。很多年后的一个雨天，太后病重。娘娘，可以，你想好该拿什么来换？朕很想看看你能为太后做到什么地步。哀家会认你做义女，寻一门富贵又安宁的人家，风风光光的嫁出去。阿桃，你便会顺累美满，夫妻和睦，子孙满堂。你哭什么？难道除了我，你还想过嫁给别的男人？奴婢不敢，求陛下给奴婢一个名分。你既然那么信任太后，便让她来求我。只要她求我，我便给你名分。我知道赵寻想借此折辱太后，太后与我有恩，我不愿让她为难。这件事就此过去，直到贵妃细意刁难，罚我在太阳下跪了3个时辰，我支撑不住，晕了过去。阿桃，你有孕了。别哭了，贵妃还没有子嗣，你生下这个孩子，便记在她名下。皇权在上，我没有拒绝的权利，只能被关在养心殿后殿养胎到产。太后撑着病体问起，赵寻3言2语的挡了回去。2个孩子一落地，便抱去贵妃宫中。从此，你与他们再无瓜葛。这么多年，一门心思侍奉太后，从无逾矩。直到太后无意从贵妃那里听到了来龙去脉。这种大事，你怎么敢瞒着哀家？若哀家早些知道，无论如何都会给你个名分，必不会让你受这么多年委屈。
你想不想母子团聚？那一瞬间，哪怕不争恩宠，凭着2个孩子在后宫安稳度日也是好的。可我分明记得方才那场大梦里的结局，贵妃是先皇后的侄女，陪了赵寻10年，他们才是真正的郎才女貌、青梅竹马。赵寻给过我宠爱，或许是为了彰显孝道，又或许是因为别的考量。我的恩宠甚至略过了贵妃，风头无两。可贵妃哪里会善罢甘休，几次3番与我为敌，那2个孩子也极其厌恶我，帮着他来对付我。赵寻知道我的渊源，却懒得去管。他见我只有厌弃，深宫寂寂，尽是搓磨。我的身子一日比一日差。行将就木时，贵妃成为了皇后。你呀，就不该入宫。你一无家室，二有于陛下的情分，拿什么和我争？求太后，无论怎样，一定要让我远离赵寻。普天之下，莫非王土。更何况，皇帝是个比你我都聪明的人，你便是到天涯海角，只要他想，都能将你捉回来。除非哀家心里有数了，你退下吧，让洪公公进来，哀家有话要交代他。太后比梦里多撑了半个时辰。娘娘仙逝了，母后可给朕留了什么话？未曾，娘娘临终前只给沈姑娘留下了一道遗嘱，她嘱咐等丧事办完之后，让奴才公布。想来不久，我就得唤沈姑姑一声姐姐了吧？她不配。哪里不配？母后最疼爱沈姑母了，自然会想尽办法把她往陛下身边送。原来他们都以为我会求太后送我入宫。娘娘明鉴，奴婢绝没有攀龙附凤的心思。你以下犯上顶撞贵妃，从此刻起，你便去太后灵前跪着，一刻也不许离开。我在太后的牌位前整整跪了7日，恍惚间听到2个窃窃私语的声音。这是我们的生母，父皇亲口说的，沈姑姑是我们的亲娘，日后还要抚养我们的。我才不要被不熟的人抚养。可是沈姑姑对我们也挺好的呀。上次我们砸坏了父皇喜欢的海棠花，她为了替我们遮掩，被父皇罚了10个板子呢。我们堂堂皇子，若被这般陌生的生母养大，岂不是要受天下人诟病？未来的路有多难走，难道你不明白？你说的好像也有道理。梦里他们也是这般，处处为难我。只不过哥哥专横，弟弟攒弱，二皇子对哥哥言听计从惯了，一些事情往往是大皇子先起意，再半威半哄的让弟弟一起做。兄弟2个，贵妃也更偏爱长子。阿桃，阿桃，你为了获得朕的注意，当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姑娘，昨夜陛下本是要陪贵妃娘娘用晚膳的，最后却在路过灵堂时发现您晕倒，陪了您一夜。别以为你求太后成了朕的妃子，便可这般肆无忌惮。来日入宫后，你若再这样争宠生事，朕定不会轻饶。事已至此，我知道再怎么解释都没有用。丧事已过，还请公公宣读遗诏。你还真是急不可耐。太后懿旨：宫女沈氏服侍哀家多年，恭敬勤钝，甚得哀家欢心。哀家出殡后，沈氏离开皇城，去守哀家的子陵，非死不得离开。守灵也是极好的，虽然清苦，但起码远离是非之地。难为娘娘油尽灯枯之时，硬为我想了这条出路。还请沈姑娘收拾包裹，即刻随太后棺木出宫。我没什么包裹可带，太后娘娘的体心一直在我这里。今年积累下来的赏赐，大臣进贡的珠玉，那时她说带我出嫁，都留给我做嫁妆。后来她先走了一步，这些都被我装进了她的棺椁之中。我进宫时身无长物，如今过了20年，出宫时依旧衣袖空空。太后心疼下人，慈宁宫的宫女的手头也宽裕，
几个小宫女凑了些银子，眼泪汪汪的要送给我，我没要。宫中日子太苦，他们比我更需要钱。离开紫禁城前，我被人偷偷叫住，原来是2位皇子。既然走了，就安安分分的给皇祖母守灵。若再敢觊觎不属于你的东西，我定不轻饶。我们只有贵妃娘娘一个娘亲，就算你是我们的生母，我们也不会认你的。2位小殿下说什么呢？殿下是陛下和贵妃娘娘的孩子，凤子龙孙，自然只有贵妃一个母亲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天色快黑了，殿下快回去吧，否则贵妃娘娘要担心了。我行了个礼，准备离开。既然舍不得，又为何要离开？你刚才这副举动是想利用2个亲生的孩子，让朕亲自开口接你回来？欲擒故纵，你玩得很好。奴婢是真心为太后守灵的。此去皇陵，奴婢已经做好了伴随太后余生的准备。你分明知道，朕不会让你在那儿熬一辈子。其实偶尔，我还是能从赵勋身上看到一点少年时的影子。他对太后并非全无母子之情。太后在时，他虽总冷待她，却也会时不时召我前去询问她的近况。梦里太后离去后，我也曾撞见他握着她留下的笔物，独坐落泪，黯然到天明。若受不住了，便让红锦来找朕。他多虑了，不会有那么一天。妃陵已满，需要工匠扩容，本来几日便能修好的工程，不知为何拖了3周。太后的灵棺不得不停在偏室，好在已经放足了香料，尸体不会腐败。可初春时节，天干物燥，极易起火，是意外还是人为，我不知道。揣摩了半辈子别人的心思，也懒得再去猜。忽然想起来7岁多年被分配到太后宫中做洒扫宫女，那时的太后还是美人盛世，没有高贵的家世，性格又庸懦，入宫10年始终无宠。怎么了，孩子？是不是被人欺负了？盛美人得知沈桃的母亲去世，哪怕自己手头并不宽容，依旧毫不犹豫地拿出20两银子。那以后我做你娘吧，我成了她的贴身宫女，但大部分精力都用在了赵寻身上。宫里皇子多，总被几个哥哥欺负，受了委屈就扑到我怀里，闷声要我哄。皇后嫉恨盛美事情，悄悄暗示内务府克扣她冬日的炭火和吃食。盛美人也不怨怼，带着我和赵寻围着仅有的炭火烤地瓜吃。阿桃吃饱了，我也饱了。你怎么对阿桃这么好啊？当然是因为我喜欢阿桃呀。等我长大了，我就给阿桃买好多好多的吃的，让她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我要变强大，让没有人可以欺负阿桃。那10年每次相见，她的个子都长高了些，清俊冷峻，不再是无宠的皇子，而是储君的人选。高贵又貌美的表姑娘依偎在他身边，他看着她，满眼爱意。他不会再拉着我的袖子，笑盈盈地唤我阿桃，只会对我冷眼嘲讽，针对刁难。为什么死的人不是你？当真是好人不偿命，祸害活千年。如他梦里所愿，我很快就要死了。百官的奏折堆成了山，全是要赵寻遵孝道，重修陵墓。堂堂太后，天子生母，灵棺却无处安放。可赵寻偏偏不理会，他下令让工匠不许动工，一拖再拖。我不懂他为何放着好的妃嫔不当，非要去陵墓里过那活死人的生活。沈桃当年能弃陛下而去，只巴结太后一人，便可知他是贪慕名利、心机深重之人。谁不想成为皇帝的嫔妃？装作什么也不要，不过是想要的更多罢了。是了，以退为进。以前太后用在先帝身上，装作不争不了，却赢到了最后。她的手段我学得了10成10，也用在了她的身上。可惜她不是先帝，不会这般被轻易的蒙蔽。她在等我弯下身子前来求她，届时她便可居高临下的给我个平位，再下令好好修正一遍陵墓，让太后入土为安。为什么1周过去了，2周过去了，皇陵那边还是没有传来任何消息？
我做了个梦，梦里回到年幼时，我贪玩，拉着阿桃去后山，跌落在一个大洞里。那时是隆冬，很冷很冷，我冻得直哆嗦。阿桃就脱了衣服，全披在我身上。殿下，您一定要挺过来，我不冷，您别担心。不过我就算死了，也会在天上保佑你和娘娘的。你一定要活下来啊，否则娘娘会伤心死的。殿下，我要走了。去哪儿？阿桃要走了。阿桃，你不要走。那年风吹过海棠，心底的不安越来越强烈，好像有什么重要的东西正在离自己远去。红景，陛下出事了！太后的棺椁在外停了太久，不知从哪里传来的火苗，整个子宫都烧没了。都烧没了？那娘娘的遗体呢？奴才救您出来的时候，已经让干儿子将娘娘的遗体运出来，沿水路送到了扬州。娘娘本就不愿葬在妃陵中，如今魂归故里，也算心愿得偿。可是，若宫里发现遗体消失，姑娘放心，事前已经准备了2具烧焦的女尸，绝对能瞒天过海。要不是有10成的把握，奴才也不敢放这把火，不是？洪公公从入宫就跟着太后，是他实打实的心腹，忠心耿耿。娘娘临终前多挺了半个时辰，就是为了将给我做的打算一一给他交代清楚。奴才遵旨，定不负娘娘所托。他明面上送我去皇陵，暗地里筹备了一场大火，让我假死脱身，甚至在他的娘家亲手为我制造了个假身份。在乡下长病的盛家3小姐，郑家因借太后的光，从小小的书香门第一跃成为当地大族。我是太后临终前要保的人，又由洪公公亲自送过来。盛家上下都对我极其尊重，再加上太后留给了我许多田地铺子，保证便是有一日我脱离了盛家，也能独自活得很好。娘娘生前最怕的便是你被陛下发现，为保万全，太后特意让奴才花重金请了位神医，改了您的面容，就是为了让您不再担惊受怕。镜子里的少女清秀娇俏，模样姣好，可这分明不是我的脸。娘娘说了，天高地距，任你来去。娘娘待姑娘真是如亲生女儿一般啊。想起娘娘，我又有些伤怀。主君，怎么了？与姑娘无关，是陛下这段时间一直喜怒无常，我们做臣子的不得不提心吊胆。皇陵着火后，陛下亲手挖出了太后遗体，当场昏厥过去。醒来时，他便下旨要追查纵火之人，结果查到了贵妃的头上。陛下可以相信臣妾了吧？朕不相信。陛下何须去追查凶手？难道不是陛下执意拖延修建皇陵，才导致太后灵官停滞在外，最后被火灾波及？继续查。贵妃身边的宫女挨个被严刑拷打，她曾经对我做过的事，如流水般抖落出来。是贵妃娘娘，是她让我们做的。曾诬陷我推她跌下台阶，害我被罚去慎刑塞了一整夜，给我下滑胎药，在我生产之时买通接生姥姥，想去母留子。虽然我命大活了下来，但生产时却实打实遭了罪。当时只觉得她是在故意装柔弱，想博取我的同情，不屑一顾。可如今想来，她那时该有多疼。母后和阿桃从来没抛弃过她，是我抛弃了他们。陛下病了多日，前日才稍微好转，带病早朝。陛下素日宠爱贵妃，这次却是动了大怒，直接一杯毒酒打入了冷宫，2个皇子也受了牵连。安顿下来后，我开始着手打理太后留给我的产业，有田产、茶馆、酒楼。盛家嫂嫂出身扬州首富，自幼经商，她细心教我，我很快就上了手。早出晚出去巡产，虽然辛苦，但被到哪儿都被尊称盛老板。到了梅雨季节，我着了风寒，卧床不起。盛家嫂嫂请了个郎中来，那郎中年方24，模样青涩秀气，医术却好，几贴药下去，我的病就好了大半。只是这位年轻的大夫有些古怪，明明半炷烟的就诊时间，他却次次拖到1个时辰。每每与我对视，都会不自觉地回避视线，白净的脸颊微微发红。你这里怎么通红呀？这小子心术不正啊！是我一时兴起逗弄了他。你可算开窍了，你如今也是有身家的人，家里没个知冷知热的怎么行？你每日照顾生意，回到房间床铺是冷的，茶水也是冷的，晚上又没人暖被窝，多辛苦。
我若不是当年死心眼，非要嫁给你哥哥，如今也能追几个好男人不是？差点忘了，嫂嫂家里是扬州巨富，我动心了。蒋随此人父母早亡，他家境贫寒，只有薄田几亩，不过医术却是数一数二的高超。我不是想听这个，你放心，他虽医治过很多女患者，可为人却清正得很。良家妇男来着，他祖母病重，正急需一大笔银子来救急，这可是个好机会啊！我放心了。可蒋随却开始躲着我，还矜持上了。嫂嫂不屑地嘟囑，我一笑置瞻，照常去巡产，甚至听从嫂嫂的建议，收购了青楼，改成了清风馆，专门收留无家可归的男孩。老板，我送您回去吧。我恍惚了一瞬，很快回过神，摇了摇头，走向马车。上来吧。这副隐忍的表情，我最熟悉。曾经，我也是这样屈辱地跪在赵寻的身下，任他戏谑又漫不经心地打量。好孩子，跟着我吧。蒋随是个很合格的赘婿，他白日里正常出门诊病，深受百姓敬重，下午便回家洗洗我的小衣，研究各种食线来调理我的身体。我每日一回家就吃上温热的饭菜，都是我爱吃的。入了夜，他便将自学的招数用在我身上，小心地吻我，眼睛湿漉漉的，小心翼翼。你满意吗？很满意。在我们成亲前，我必须跟你说，我曾经生过2个孩子，生产时被私窃的痛楚，我至今犹记。如果没有意外，以后我不会再有孩子。你的身体底子太差，也确实不适合生育。你放心，我有祖传避子药，我喝就好，你什么都不用做。成亲的第2年，盛家远方旁称出了事，全家只剩一个2岁的孤女。我和蒋随商量，两人最终决定收养这个女孩。想亲你。这么多人呢，小心！我怔怔地看了许久，闭了闭眼，只觉得是个幻影。柔家，快来见贵客。蒋随，你带着孩子先在外面等候。盛家是太后娘家，天子的外祖家，天子南下，微服私访，住在盛府也是理所应当，这对盛家上下都是无上荣耀。盛家主君不知道我的来历，只是善意的想让我在天子面前露个脸，沾一沾光。盛三小姐，朕听过你的大名，一介女流也能在扬州商会做出名堂，很有魄力。他语气越寡淡，我越坐立难安，一说话就完了。陛下过誉了，小女也是自己瞎琢磨的，不过是让人笑话罢了。若不是她近日染了风寒，说不出话，臣一定让她向您赔罪。不算过誉。滨河的酒楼，南门街口的当铺，都是盛三小姐一手创起来的。不过，这些产业都是曾经母后的私产。我心里一惊。陛下，您忘了，太后年幼时被盛三小姐的父母照拂过，太后知恩图报，特意嘱咐了要把自己的财产要留给盛三小姐做嫁妆的。如今盛三小姐已经坠了夫婿，这份财产自然要留在自己手里了。原来如此，朕会补一份新婚贺礼。赵寻在盛府这段时间，我称了病，鲜少出门，可还是与赵寻碰见了。盛三小姐，是朕唐突了，忘了盛三小姐已经婚配，只是盛三小姐看起来似乎是过敏了。朕身边曾经也有人对杏花过敏，差点要了性命。盛三小姐还是找大夫来看看。我确实对杏花过敏，只是这几年并未犯过，便抛到脑后去了。这旧毛病怎么偏偏在这时候犯了？她的一颦一笑、一举一动，都像极了那个刻在我心底的人，可偏偏长了一张与沈涛毫不相干的脸，太像，又一点不像。两人看着感情甚好，又有了女儿，可阿桃的身子早就不能生育了。罢了，是我痴心妄想。洪公公，陛下到底什么时候能离开？洪公公告诉我，赵寻还要在盛府住上7日，我决定带着女儿和蒋随出去躲躲。可惜当晚是太后的忌日，赵寻要在盛府祭奠太后，盛家所有小辈必须在场，我只能再等1个晚上，等祭奠仪式结束，再找机会向主君开口。
圣三小姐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你先带孩子回屋睡觉吧。阿桃，你月经快到了，少喝些酒。真啰嗦。圣三小姐，见笑了。朕喝醉了酒，头晕恶心，一时间找不到回房的路。那有一碗解酒药，你可以端给朕吗？赵寻的酒量确实不好，喝多了酒便会难受。偏偏他对解酒汤里的葛花过敏，只有桂圆茶才能解酒。圣三小姐，你为何不给朕端解酒茶？糟了，好端端的桌子上怎么会正好摆了醒酒汤和桂圆茶？这世上知道朕喝不了解酒茶的只有2个人，一个是朕的生母，她在朕的眼前咽了气；还有一个是桃。你还想骗朕到什么时候？你认错人了。认错？那不如朕现在就扒开你的衣服，再确认一遍。我闭上了嘴，不敢再激怒眼前这个疯子。是太后设计让你假死脱身的，还是母后心疼朕？盛家三小姐的身份很好，朕这就下旨迎你入宫。你想要什么位分？妃、贵妃，还是直接封后？我就知道。陛下若想要我的命，便收我入宫。你什么意思？我已经成亲了，夫婿和孩子都是我的命。我知道此刻不提蒋随才是对他最好的保护，可事已至此，我只能赌一把，赌赵寻的良心。他在位多年，是个明君。你爱上他了？我不知道怎么回答，只能沉默。哼，你爱上别人了，那我呢？阿桃，你不爱我了？你怎么能不爱我呢？护驾，快来护驾！还好有蒋随，他救了我。整个过程我没感觉到多疼，倒是他眼泪止不住的落，拔出那柄剑时手都是软的。我不管你是谁，他死了，我会拉着你一起死。你有什么可得意的？他为我挡过剑，为你挡过吗？他给我生过2个孩子，给你生过吗？我和阿桃相伴多年，他爱我如命。原来那个人是你。可惜蒋随再硬气，也没扛过皇权，最终还是赵训霸占了我。阿桃，是朕错了。朕不该疑心你和母后，不该这么对你。朕当年初到皇后宫里，夜夜难眠，怕她会害朕。朕每夜都害怕母后再生一个孩子，你们会只爱那个孩子而不要朕了。母后已经死了，你不能再离朕而去了。我都想起来了，想起那场大梦里，你入宫后我对你不好，也想起那段短暂时光，我们朝夕相伴，宛如夫妻，都回不去了。爱我如命的阿桃，这天下不会再有第2个。你早就梦到了后来的一切，才想着逃离朕，对吗？回答他的只有沉默。朕输了，你醒来吧。朕不要你入宫了，只要你还活着，朕保证此生都不会再出现在你身前。君无戏言。距离赵寻离开3个月过去了，他说到做到，如一抹蒸发的水痕，悄无声息地消失在我的生活中。我醒来后便再也没见过他，那晚种种仿佛只是一场梦。陛下说了，这个赠你，日后无论你遇到什么难事，可以拿着此物进京，只要他还在位，就一定会为你摆平。我不屑一顾。赵寻回京后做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将2位皇子贬到偏僻之地做藩王。为了护住国本，他从择了几个品行端正的宗室子弟当做储君人选，从此他们再无即位的可能。沈姑娘，过丧了。怎么可能？也太突然了些。听闻是突发恶疾，突然病命的，死相极惨。这是疾病，怎么听起来像中毒？他该死，任何伤害你的人都该死。当初我中箭，大难不死，醒来时他喜极而哭，眼神也是这么冷。真是可惜，
赵寻去地下孝顺太后了，他再也不会出现在我面前。所有怨恨、不堪、狼狈的过去，一同随他埋入地中。真好。4年了，还是逃不出这个鬼地方。殿下，该喝药了。福安，岛上的驻军换方了。殿下怎么知道？昨日我去集市，看到几个生面孔的兵丁，操着北边口音，身上的甲胄是新的。新帝这是不放心我，往琼州加兵了。殿下，您就安安生生过日子吧。这地方虽苦，好歹有命在。您看看二殿下，至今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。别跟我提他，赵佑那个软骨头，跑得倒快。你到底是死是活？那个总是跟在我身后喊皇兄的弟弟，你到底在哪里？殿下，这是上个月从京城送来的，一直没敢给您。先帝临终前见过盛家的人。是那个当年替我顶罪的宫女，盛柔家。为什么我从无知晓此事？父皇见他到底说了什么？福安，你听说过盛柔家这个人吗？好像听说过，是太后娘家的远房侄女，听说在扬州做生意做得很大。沈涛，盛柔家，这之间一定有联系。我要去扬州查清楚。在这里的2年，是我这辈子最安稳的日子。你拿着这个去找那个人。扬州圣府，钟伯，钟伯。钟伯，我一定会找到那个人，然后回来看你。扬州还有多远？我又梦见她了，那个给我桂花糖的宫女。扬州，我来了。这里就是圣府吗？请问盛柔家小姐在吗？三小姐半年前就去京城了，至今未归。去京城了，又是宫里。请问盛三小姐，她是什么样的人？我们三小姐啊，人特别好。她有个女儿叫念儿，有个夫君姓蒋，开了个药铺。三小姐做生意很厉害的，扬州好多铺子都是她的。可惜啊，半年前宫里来了人，把她召到京城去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回来。我走了3个月，
还是来晚了。就算是皇宫，我也要去找到他。琼州，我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殿下，您真的想好了吗？无照离封必是死罪。我顾不了那么多了，我必须查清楚是娄家的身份，还有父皇临终前到底说了什么。先在这里布阵，顺便打听消息。那个声音，这味药是黄连，性寒，清热丧湿，泻火解毒。你记住，用量不可过3分，否则伤胃。哎呦，皇兄，跟我来。你跑哪儿去了？我找了你2年，所有人都说你死了，我以为你真的死了。皇兄，我不是故意跑的。父皇驾崩那天，宫里乱成一团，我被人塞进一辆马车，拉出了城。后来那个人死了，我就在岭南被一个老人家收留了。你怎么不来找我？我不敢，我怕连累你。皇兄，你已经被贬了，我再去投奔你，新帝会以为我们要做什么。你现在一个人，我在找一个人，我在找我们的生母。你说什么？皇兄，你还记得慈宁宫那个宫女吗？就是小时候总偷偷看我们的那个。我后来打听到她的名字叫沈桃。父皇驾崩后，有人查到她还活着，改名叫盛柔家，在扬州生活。可半年前她被新帝召进了京城，所以你跑到京城来找她，你疯了！先帝正愁找不到先帝子嗣的把柄，你往京城送人头。可她是我们的娘啊，皇兄你不记得了吗？我们小时候生病，是谁半夜偷偷来看我们？我们做错事，是谁替我们背黑锅？是那个宫女，是我们的生母。你确定她还活着？确定，这是我突然从京城打听到的。她住在盛家老宅，身边有个丈夫和一个养女。新帝没有为难她，还让她建了一座太后祠堂。好，我和你一起去京城。娘，我终于要见到你了。皇兄，你不能去！别废话，我一个人也是死罪，2个人也是死罪，要死一起死。他会是什么样子？皇兄，你看，他牵着那个女孩的手，笑得好开心。他过得很好，可我们呢？走吧，找个地方住下。我要查清楚，新帝对他到底是什么态度。如果新帝只是把他当一颗棋子，我就带他走。这个时候会是谁？您是圣三小姐？是我。你是谁？这是阿衍的玉佩。我是大殿下身边的人，大殿下和二殿下都到了京城，想见您一面。城东的兴隆客栈天字号房，明日下午酉时。我的孩子们，你们能平平安安的太好了。
不管他们变成什么样，都是我的孩子。娘，我终于找到您了，我终于找到您了。起来，快起来，地上凉。我的孩子，你受苦了。阿言，阿言，让娘看看你。你就是沈涛，你为什么要假死？为什么要丢下我们？皇兄，你不许这样跟娘说话。我假死，是因为我没有别的活路。你们的父皇不给我名分，贵妃容不下我，宫里到处都是要置我于死地的人。我如果不死，就要被他们折磨到死。那你怎么不带我们走？你是我们的母亲，你生下了我们，你凭什么丢下我们不管？我试过，你们还小的时候，我偷偷去找过你们父皇，求他把你们还给我。他说你们是皇子，不是我的孩子。他说我再提这件事就打死我。阿言，你以为我不想带你们走吗？我连靠近你们都不敢，我怕我一靠近就被贵妃的人打死。阿言，你受了很多。你现在住在盛家，新帝知道你的身份吗？知道。他看过先帝的起居志，什么都清楚。但他没有为难我，还让我见了太后祠堂。不能信。皇帝的话，没有一句能信。他现在不动你，是因为你还有利用价值。等哪天你没有用了，或者他有了新的顾虑，你的死期就到了。皇兄，你有办法吗？我有一个计划。琼州的驻军换防后，新来了一个副将，是我从前在东宫时的旧部，他对我忠心耿耿，愿意助我一臂之力。起义。你疯了！我没疯。琼州虽然偏僻，但地形易守难攻。我手上有1000兵马，加上旧部暗中策应，可以拿下整个琼州府。然后我以先帝长子的名义，号召天下秦王，讨伐新帝篡位之罪。阿言，你听娘说，这件事不能做。你不是新帝的对手，他手上握着天下兵马，你那1000人连给他塞牙缝都不够。你起义就是送死。那你要我怎么样？在这里苟延残喘一辈子，在琼州那个破地方等死啊？我这一辈子，从小被人欺负，长大被人利用，最后被人一脚踢开，我活得像条狗，我不甘心。娘，我不是来征求你同意的，我是来告诉你我的计划。如果成功，我会让你光明正大的成为太后，让全天下都知道你是先帝的皇后。皇兄，你听娘的吧，起义太危险了，会死很多人的。你懂什么？你只会躲。当年父皇驾崩的时候你躲，现在我谋划大事你也躲，你一辈子就只会躲。我不是躲，我只是觉得杀人不能解决问题。你杀了新帝，还有下一个新帝，你杀得完吗？我们可以走，走得远远的，去岭南，去云南，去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。娘已经走了，我们也可以走。阿言，你听娘说一句，娘在宫里待了20年，见过太多争权夺利的事。你父皇做了20年的皇位，他快活吗？他不快活。他每天要看几百本折子，要和满朝文武斗心眼，连睡觉都要提防有人害他。最后他死的时候，身边连一个真心的人都没有。那不一样，我比他强。你和他一样，你们流的是一样的血，骨子里是一样的倔。可你要知道，坐上那个位子不是终点，是另一个深渊的开始。你会在那个深渊里慢慢变成你不想变成的人。
娘不指望你一下子想通，但你要答应我一件事，在我去见新帝之前，不要有任何行动。你去见新帝，你要做什么？我要去问他，到底想怎么处置你们。如果他肯放过你们，我愿意放弃在扬州的一切，带你们离开京城，永远不再回来。娘，我跟您一起去。不行，你不能露面，你是先帝的儿子，新帝如果知道你还活着，不会善罢甘休。阿言，娘等你回心转意。陛下，圣三小姐递了牌子求见。让她进来。陛下，民妇有一事相求。坐吧。你这会儿来是有急事？民妇的2个儿子如今都在京城，大皇子赵衍，二皇子赵佑，他们想见民妇，民妇已经见过了。朕知道，赵衍从琼州坐船北上，在广州府上了岸，赵佑从岭南一路走到了扬州。这些事朕早就知道了，朕没有抓他们，是因为朕想看看他们想做什么。圣三小姐，你那个大儿子可不太安分，他在琼州招兵买马，联络旧部，还想策反驻军副将。这些事，朕也知道了。朕没有动手，是念在先帝的情分上。先帝临终前嘱咐朕照顾好先帝的后人，朕答应了他。可如果先帝的后人想要造反，朕就不能再客气了。民妇求陛下一件事，给民妇3天时间，3天之内，民妇一定劝住赵衍，让他放弃起义。如果他执意不听，民妇会亲手绑了他，送到陛下面前。你舍得？不舍得，可他是我生的，我不能看着他去死。他造反必死无疑，我绑了他，他还有一条活路。求陛下开恩，饶他一命。民妇愿意用自己的一切来换。这道手谕免赵衍死罪，但他必须终生幽禁，不得离开幽禁之地半步。至于赵佑，朕不会为难他，但他不能留在京城，也不能回扬州，天高地远，随他去吧。去吧，3天后，朕要看到结果。阿言，你一定要听娘的话。免死，幽禁，还不如让我死了算了。阿言，你听娘的话，不要做傻事，活着才有希望，死了就什么都没了。我们好不容易才重逢，你就要去送死，你考虑过我们的感受吗？皇兄，你就听娘的吧，幽禁就幽禁，我会去看你的，1年去1次，不，半年去1次。我给你带好吃的，带你没吃过的东西，你还可以看书，可以写字，可以做很多事，总比死了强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死了，谁来保护阿佑？好，我听你们的。娘，阿佑，你们好好的。皇兄，我会来看你的，一定会的。娘，阿佑，对不起。就这样吧，至少他们都好好的。娘，您别担心我，我会做饭，会采药，会照顾自己。你有空了就来看我，我给您做好吃的。你长大了，阿佑。我本来就不小了，娘，您也要好好的，对蒋叔叔好一点，别总欺负他。娘亲，你
你去哪儿了？我好想你。累了吧？我煮了银耳羹，还热着。蒋随哥哥，谢谢你一直在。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的。谢谢赵大夫。这样的日子真好。娘，蒋叔叔，念儿。哥哥，你手上有药味，别碰我。药。这就是圆满了吧？幸福的日子随着时间慢慢移动，无时无刻想念着太后，想念着赵岩。时隔多年，又想起了太后的话。太后没有说错，我必会顺累美满。娘，阿佑，我很好，勿念。娘，我很好，勿念。我都很想念大家。娘，下次什么时候来？秋天吧。秋天凉快，我给你带扬州的桂花糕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活着真好。无论前方是什么，我都不再孤独，因为身旁有了这么多陪伴我的人。此生未尽的孝道，来世再报答吧。如果能重来，我绝对不会离开你。天高地巨，我真正希望天下的孩子都能回到自己的父母身边。